基本上这一台已经整理的差不多了，但是缺件太多了，哦，可能到时候要买起来的价格也非常高，所以我还是先把它装回去原本的样子，哦，那化油器也坏掉了，哦，那如果要改的话，要买新的化油器跟那个底座，哦，全部都要改，所以这一台我们就先放着当做零件机，哦，那这个油壶我已经拆下来了。刚好想到自己以前有收到这一台硬管的，哦，那可以看得出来，所有的配件都是有换其他厂牌的，所以我今天打算把这个油壶先装到它原本的这一台身上。好，看一下，那差很多，哦。这是用其他厂牌的下去改的，那差很多，啊，所以这个就先不用了。哦，那这一台的过滤器也是用改的，它不是原厂的，哈，哦。那这一台的拉绳盘也是用其他机器下去改的，所以我要把它换回来。它原本的在这边，哦，因为刚好它零件可以共用，所以我先把它装过来。那今天就先把它拆回来。嗯 ，OK， 那这个就可以先留着备用，哦。先不用了。好像会卡住，检查看看。这个拉绳板都会卡住，原因可能就是他们换的线都换太粗了。那这种机器基本上它线不可能那么粗，哦，像他们之前做的线大概都只有这样子，所以它线都是太粗了，线一定肯定太粗，所以都会卡住。所以基本上我们要换这个线，哦，那我们就先要把这个拆起来，啊，这个拆一定要小心啊，弹簧不要再让它跳出来了，因为会花很多时间下去做这个处理的话，很费时间。要让它弹力恢复到最小的弹力，哦，然后再慢慢的拿起来。这样子拿它就不会跳出来，哦，它里面太脏了，我们也稍微清一下好了。哦，那线这个真捆买，坦白讲是不算贵，所以千万不要省材料，哦，你该加长就加长一些。反正你这最后至少再拉要有一公尺，哦，啊，所以我们就超过一公尺，哦，因为要做一点弹力的张力。啊，这个方法讲过很多次了，应该都会了。反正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方法，你觉得什么方法好就用就对了。那，这样就 OK 了。OK，哦，这样可以拉就好了。OK， 好，这样就不会卡住了。
那这一台这样子就完成了。那这个是原先那一台的，我们等一下把它装上去就好。好，那山岭的这一篇文章就先做到这边为止，谢谢观赏。